进来了吗？进来了吗？今天这个 CC Talk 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，才2个小时就直接给我踢出去了。那我们正好休息一下啊，大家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，我们把这个头发搞完啊，然后把这个衣服铺一铺，我们再讲1个小时吧。休息一下。休息一下，让别的同学再进一下啊。他直接给我踢出去了，好在他想了一下，他要是不响铃的话，我都不知道。看来 CC Talk 也不鼓励拖堂啊。没画面哦，对，我要重新分享一下画面。有了吗？OK。现在已经很有氛围感了啊！大家休息一下，3分钟，3分钟以后回来。我回来了啊。大家回看一下这个铺色啊，你会发现我们尽量会把这个底色呀，脸的底色还是让它稍微灰一点，否则的话我们这个饱和的颜色上去感觉不够啊，会整个会焦掉。所以大家画头发，我
我个人的观点啊，还是不用把自己就是逼得太死，不用框得太死。头发真的有很多种处理的解决的方法，有稍微写意的，也有写实的，也有这种动漫感的啊，比较华丽复杂的处理方法都可以的，其实。好，我们继续把这个高光的位置给它定了。好，像这个你看发髻上面荧光的部分啊，这个本来颜色就浅，那我们可以把它再浅一点，迎着光的部分给它画一点。像这种偏古风的感觉，我们可以让它的整个上色温柔一点。好了之后，我们仍然可以啊用这个，我用那个均匀涂抹啊，用这个剐蹭啊，剐蹭，把高光也给它抹开。这种涂抹带一点肌理的这种涂抹，不会让你的画面涂出来显得特别油腻啊，它还能够把你的这几个颜色融合在一起。像这个东西，你看这里有缝隙啊，有缝隙的话要处理，要到时候自己去把它处理一下。但我这个缝隙好像是因为这个那啥造成的。这种地方还是要把它修干净的，就是有肌理不代表可以乱，乱了的话就容易显脏，就是该平的地方我们还是要把它抹平。或者说如果你认为头发的部分你认为皮肤的部分啊已经就是完整了，我们也可以用第一节课教大家的方法，把这个头发的部分啊，把什么衣服啊那些都擦掉，把它合并成一个图层去画。如果是两个图层啊，就稍微麻烦一点，能保留一点点最开始那个油画的肌理，局部的保留一点，剩下的把它有的地方啊化零为整。化零为整的方法就是你把比较相近的、靠近的那种相同的颜色，比如说暗部或者是亮部都可以啊，把它连起来，连成一片，而不是让它割碎成一块一块的，这里一块那里一块。学会了化零为整的方法，你的画面啊就不会那么的凌乱，不会看起来稀碎啊，就会舒服一些，整体感会比较强。
这个外边缘是需要再额外花时间好好的处理的，我就放到课后了啊。课后我处理好了，把我的发给大家参考，因为它比较费时，但是我会演示一下这个操作的过程。那现在就是我在操作的这个过程，演示一下。但是我不希望你们在画的时候像我这么快啊，我不希望你们像我这么快，因为你们的熟练度没有到这个程度，你们如果达到这个，你们如果画的这么快的话，就会很容易乱，你们每一笔都是不加思考的，就会显得很凌乱啊。我希望你们画每一笔都带上你们的思考，谨慎的去下笔。这种地方我需要给它再画的再整一点，不要那么碎。涂抹的笔刷也可以稍微调大一点。好，这种地方啊，这种交界的地方，我们可以把它画的清楚一点。那这些地方尽量不要让它留下太多的交叉的痕迹。像这种发际线的边缘，我们就吸这种浅色去画它。好，然后发际线还是要好好规划一下啊。用肤色小牛把这个边缘给它收一收。好，然后我们来画鬓角。鬓角如果你没有那个把握的话，可以先新建一个图层去画啊，新建一个图层。好，用这个细节刻画笔刷，我们来画鬓角了啊，大家可以跟画，可以先把手头其他的放一放啊，然后吸这个稍微浅一点的颜色啊，吸稍微浅一点的颜色，然后先用大笔刷挑出一些主要的。轻轻的啊，挑出一些主要的发丝去画它，比如说这一撮，对吧？包括这一撮，把它的走向。
定下来。尽量啊，我们在这里把那个线稿的不透明度调的低一点啊，尽量在有一个指导方向的前提下，不让这个线稿干扰我们的判断。然后呢，慢慢的啊，收细这个笔刷，去刻画一些边缘的发丝。我们从粗到细，每一次把笔刷收小啊，都不要画太多根，克制一点啊，不要画太多根啊，每一次都是寥寥几根。然后顺便把这种交汇的啊，这种拐弯的地方啊，形状给它收的漂亮一点。这个地方如果你不画的那么的随意，看起来就会比较好看啊。好，然后进一步再把笔刷收小。你看每一次把笔刷收小啊，然后收小了一点以后去刻画那些细节的地方，但是不能因为你画的是头发丝啊，你就一顿咔咔乱画，还是要控制自己的下笔的这个次数，克制啊，控制下笔的次数，不要一搓这边疯狂的在那里刷，这样就不会显得过于凌乱。特别是那种边缘啊，轻一点。这些要体现出毛流感的地方，呀，刚才忘记了啊，其实那个从粗到细应该把这个脖子后面的一起给它画了，一会儿我们再来一遍。啊，这里可以吸一点稍微重一点的颜色啊，那吸稍微重一点的颜色，局部的把它笔刷调粗一点啊，局部的去增加某一些段落的，把某一些段落给它稍微加深，让这个头发有一种节奏感，颜色有深有浅啊，把这种深色呢放在这种交汇的地方。
画这种头发丝一定得温柔啊。你看我画的这头发丝我都不吭声了。画这头发丝应该像什么？像这个现在的哈尔滨对待南方小土豆的态度一样啊，拿出这种追女朋友的态度画头发丝。好，我们脖子后面的再来一遍。先粗后细啊，先粗，用粗一点的笔刷，把脖子后面的这个头发挑一些主要的，尽量啊，这个线稿尽量把它引掉。包括这个线稿也拿掉。再慢慢的把它调细。调细的话就是刻画它的，丰富它周围的这个。最画头发丝的时候不要去画这种平行的东西，对吧？你看我都是选择让它在拐弯的地方出去再回来啊，是增加它每一撮每一簇的这个丰富它的效果，而不是说把这个撮的这个数量增加。你看我这里就分了1撮、2撮、3撮、4撮啊，主要就4撮到5撮。那我调细以后，我把它每一撮的这个细节给它丰富了，而不是说让它从4撮、5撮变成7、8、9撮啊，那样越画越乱。我建议大家这2个地方是一起画啊，这样才不会割裂。如果你们像我一样就是忘记了分开画的话，一定要注意这边的粗细，脖子的粗细跟这个耳朵旁边你要去呼应它啊。我们也可以两边一起，就不要说你画鬓角是一个体系，然后画脖子后面又变成另外一个体系了。你的颜色啊、粗细啊，然后这种走向啊、笔锋啊，都尽量统一。发际线是很考验大家的那个耐心的啊，但是发际线是很出彩的地方。就是你看你头发后面哪怕就是一大片啊，糊糊的一大片，只要你发际线画漂亮了，然后衔接也要做好，你这头发就不会显得很粗糙，还是会有精致度在的。
好像这里啊，脖子和头发的这个交界的地方，我选择在这一层，在刘海这一层，用小牛笔刷去反复的吸这两边的颜色给它过渡。那吸头发的颜色往脖子的方向过渡，然后吸脖子的颜色往头发的方向过渡。当然深色要稍微居多一点啊，你不要浅色的，让人家以为脖子长到这个耳朵后面去了啊。把这里的颜色，把这条边缘给它模糊掉。啊，你看这样子去模糊掉啊，一直从上面往下做，下面也是。可以吸这个皮肤里面最深的颜色，然后混着头发的颜色，然后你蹭我，我蹭你啊，夹出这个边界来。这里还可以来一点点这种长长的碎发丝啊，用这个细节笔刷画吧。目的就是为了让它的这个边缘变得自然啊。但大家在画这一块、处理这一块的时候，一定要小心啊。小心是什么呢？你在两边去夹这个颜色的时候，去融这个颜色的时候，不要破坏它的这个脖子的视觉效果啊。就什么意思？不要把脖子画的变粗了，或者是变细了，一定要注意这个东西的把握。你不要说深色的地方越卡越进来，最后脖子细一圈啊，也不要说浅色皮肤的部分往旁边越画越多，画出来变成一个很粗的脖子。就画的这个过程中，你时刻要站在一个大局观的角度去检测一下你这条线啊，检测一下这个脖子的范围它有没有发生变化，有没有偏移掉啊？你看，包括这个耳朵这里啊，这些地方你该把它守住的这个边一定要守好，你不要说这个地方肤色一直往这后面延伸。打个错误的比方，你这边如果耳朵后面画的这一片都是肤色，那不是脖子变得这么粗了吗？一定要注意啊，一定要注意控住这个脖子的粗细。好，最后我们还是回到这层，最后我们用一个带肌理的笔刷，用这个铅笔里面的，比如说1.0啊，或者2.0都行啊，用1.0。最后呢，给这个头发加一点有肌理感的发丝啊。你如果觉得肌理不强，你可以用一个2.0或者是2.2都可以，但是注意粗细啊，注意这个粗细。去呼应我们之前做的那个边缘，对吧？你这个东西，你看我画的啊，我在用这个带肌理的笔刷画的时候，我并不一定每一根都要新起一根，我也可以把之前画好的某一根啊，就给它叠一个肌理上去，这样你就不会把这个头发丝越画越多，最后越来越乱啊。你不是每一笔上去都会有一根新的头发丝出现的，你也可以把这种旧的，你看，把之前画好的啊，挑一些去叠加这个肌理。
这样你不会每一步都会不会做到每一步画上去头发都更乱更多了。有的时候这种头发发丝啊，聊胜于无啊，不是聊胜于无，就是精简一点会更少就是多。越精简越概括啊，越动人。正好你看用这个带肌理的笔刷啊，把之前这种你画的形状不够漂亮的啊，或者是笔触凌乱啊不清晰的地方，再给它强调一下，修饰一下，然后顺便再来几根这种新增的啊，就是我们每一笔出去，你是要有计划的、有目的的，不是盲目的。有什么目的？比如说为了增加这一簇的肌理感，对吧？这是一个目的。还有就是为了把这一簇的这种粗细啊，再做一个，对吧？把它的这种粗细的感觉再给它加强节奏感。然后呢，像我现在做的就是修饰这个边缘，让边缘看起来更干净。还有很多的目的啊。包括这个外边缘，外边缘的头发，如果我们想要画出它在光里的感觉啊，我们就一笔下去，中间可以给它藕断丝连的感觉，不要每一笔都画的那么实。你看我中间故意空出来那种很虚的，用这种思路去画，你的头发就不会很死板啊。好，现在我既然头发都能画到这个程度了，我们就今天索性把这个头发给它搞完吧。那这个头发啊，现在这些地方我觉得还略显粗糙，我要把它做的再温柔一点。我看看能不能把这个头发给它合并啊。现在合并好像有点麻烦，因为它这个衣服这里还没有那个，那我们就只能麻烦一点，只能麻烦一点了，一层层来啊。然后用这个剐蹭笔刷，把我刚才画的这些分组的这种区域啊，给它再画零为整，你看把这种铺开一点啊，把这种看似一条一条的东西变成一块一块的。还是用剐蹭笔刷画。这时候要去多吸色了啊！你看我这皮肤还有露皮肤的情况，我都要把它给它补了，给它补干净。你看每一次做完这个涂抹，都会出现这种情况啊，所以我们要继续去查漏补缺。
当然，我们如果把前后给它合并了以后，这种情况就不太会出现了。那现在不是很方便合并，轻轻的啊。我们也可以选择像我这样用小牛笔刷，轻轻的在上面叠一层，这样又不破坏它的肌理，又会让它更温柔，整个颜色更统一。啊，就尽量的把一些颜色连成一片。这个时候还可以选择藏一点颜色进去啊。我们可以开始藏色了。因为它整个画面的色调都是这种青黄色，所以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啊，你看原本我们是用一个蓝色去画的，对吧？我们可以在这里面把颜色往绿的方向去挪，藏一点黄绿色进来，让它灰一点。你看，藏一点这种黄绿色啊。